我们都爱用蒜头料理，但要快速切蒜丁根本不可能。用捣蒜器更是一团混乱，但再也不会了。隆重介绍德国 Garlic Cutter 蒜头调理好神器，革命性的技术，一转就能精准秒切81颗蒜丁，太惊人了！锁上推进器并旋转，瞬间就有完美蒜丁，而且毫不费力，真是太方便了。当你一转，推进器会让蒜头通过16个不锈钢锋利刀片，第二层刀片再切成81颗蒜丁，完全不浪费。任何人都能做到秒切蒜丁，轻松一转，为料理增添营养和美味。在烹煮中调味或摆盘时点缀，简单就能完成美味料理，还能直接密封、保鲜冷藏，留住香气。附赠的大蒜去皮器，来回滚动就能轻松去皮，完全不沾手，真是太神奇了！还有超方便的大蒜切片器，蒜头、姜、洋葱、橄榄都能瞬间秒切，立面的模板让料理更添风味。重点是清洗超方便，简单快速，完全不会杂乱。超好用，双手没有蒜味，清洗又方便，而且蒜头对健康很有帮助。全球热销突破100万组的德国 Garlic Cutter 蒜头调理好神器，包括蒜头调理器、去皮器和切片器，能完美切丁、秒速切片、轻松去皮、安全模拟，4种超强功能，轻松为健康和美味加分。Shop Wonder。